那么这次我们在上杭发现的这个恐龙足迹有8种啊，有8种不同的造记子。那么分别是植食性的犀角类恐龙啊，大型、中型、小型的鸟脚类恐龙，还有肉食性的大型的3趾型的啊，就3个指头啊，3趾型的兽脚类恐龙，2趾型的这个恐爪龙类，还有小型的兽脚类啊，一共8种。